3啊，阿斌又买了一根皮带回来，怎么回事呢？上一期视频换了一根很短的 CRV 皮带啊，那个只有1751毫米，跟我们奥德赛呢1776毫米啊差开2.5公分的哈。所以呢，装上去之后，我说了一句啊，这个站顶器会绷得比较紧，可能会影响寿命。哎，评论区很多人赞同我的意见，都给我提意见啊，就是这个短的皮带不好了，影响发电机轮子，影响我们这个压缩机轮子，影响各种轮子，唰啊。虽然我感觉没那么严重，但是阿 B 啊就是听劝啊，我又买了一根这个跟奥德赛很接近的回来。为什么我原来不买呢？因为我原来问商家的时候，问他有没有跟奥德赛长度接近的，他没想起来，他说没有啊。这根皮带是什么车型呢？本田时运02到04年的车，市面上已经很少有卖了啊，车型非常老，也是评论区一个车友提供的思路。他说让我试试本田时运2.0排量的皮带，问了他多长，他说是1767啊，实际上发货的时候只有1765的型号了啊，但是和我们奥德赛也非常接近啊。这期视频我们就给大家换上去试试看，保准完美啊。皮带卸下来啊，这个皮带绷得比较紧，难卸了啊，小心别搞到手啊。好，搞下来了啊。皮带收藏家阿 B 搞车啊，老 CRV 1751的啊，这是刚刚拆下来的啊。然后呢，这个是我们标准的这个车型标准的长度1776奥德赛的。不行啊，装上去我这个车有点怪异啊，这是刚刚买回来的三星品牌的啊，1765啊，1765，现在来装。好了，将这个扳手套进去，14号的扳手啊，前面视频都讲过，就不多说了。差一点点，好，完成。咱们先看一下刚装上去的状态啊，刚装上去它这个其实是没有绷紧的啊，指示器位置会偏离啊，大家看啊，它就没有在标准的位置，这个刻度线在这里。哎，我们启动一下，看它会不会往回跑，跑到这个正确范围之内来。咱们现在是启动的状态，来看一下指示器，刚刚到达及格线。出去跑了一圈啊，回来看一下最终的位置啊，皮带已经到我们运行了一段了啊，开了4、5公里。哎，你看这个指示器已经在啊咱们这条线和这个之间了啊，哎，这样就行了，完美。皮带的事情就告一段落啊，不会再换了，不要再给我提建议了哈。剁菜板站紧器剁菜板的声音肯定100%解决啊。今天再换这根皮带也是因为要满足一下啊我们这个完美主义啊，这是这个心理缺陷啊，给它搞好一点啊，省得车友们都说这个影响各个皮带轮的使用寿命啊，弄好一点，争取再传给我儿子开。哈哈，感谢大家耐心观看这期视频啊，811点个关注点个赞，下期我们接着看，谢谢。